这种时候突然闯进来，是发生了什么事吗？你是说今日的寿宴？文华大人寿宴上，九王遇刺，你决意如此，朕便给你九日期限，朕倒想看看你要如何平着天下之怒。 太平听说有划破现实，行凶伤人。划破苍生，你心系天下，却唯独抛下我一人。大侠玄武已在城中潜伏多日，我们要演的剧，讲的正是玄武的江湖传奇。如果玄武惩罚的人，是连官府也难以处理的恶人的人，对付一个区区凡人，无需他亲自动手。 真正的凶手就在你面前。只要你不离开这血之符，天下便无人会知道真相。今天便要让你看清楚，这银鞍白马的游侠究竟是什么模样。和我一起留下来玩，直到你的世界里只剩下我一个人。 别怕，我在，一切就要结束了，你的梦就要过去了。你不会离开我吗？梦里的我们像现在这样面对面坐着，你戴着红盖头，可梦怎么只是下一半？ 人如草，转瞬如故。但，我愿意为了那一眨眼的。